啦啊啦，小歌谁呀？哗啦啦啦啦啦啦，谁家他走呀走的慢呀？原来他要回娘家，穿大红袍，头戴一枝花，琴声映着他的脸上草。左手一只鸡，右手一只鸭，身上还背着一个小娃娃呀，咿呀咿得喂。一片乌云来，一阵风儿刮，眼看着山中就要大雨下，躲也没处躲，藏也没处藏，高大的雨在我的身上打呀咿呀咿得喂，淋湿了大红袄，吹落了一枝花。胭脂和香粉变成了红泥巴，飞了一只鸡，跑了一只鸭，跑回了背后的小娃娃呀，咿呀咿得喂，哎呀，我怎么去见我的妈？